萌萌哒小猫宝宝来了，你们喜欢了吗？第一个淘气小猫咪。啊，擦好了没有？擦好了呀。哎呀，在哪里呀？妈妈找不到你呀。第二个奶萌小猫咪。我是一只快乐的小羊小宝宝，不爱发脾气，我要逗你猫呀。我是第三个上厕所小猫咪。我想拉粑，我想拉粑，我想拉粑粑。第四个搞怪小猫咪。第五个站立小猫咪。第六个睡觉小猫咪。当然要拍照记录啊，它又不是永远这么无忧无虑。第七个可爱小猫咪。生气啦？不生气好不好？我有小鱼干哦，你看我手上有小鱼干，你要不要？那我给你。第八个胖嘟嘟小猫咪。我的小可爱，今天有没有五官？你的小脑袋想发动奇奇怪怪，我的小可爱。第九个萌萌小猫咪。哦，天空不作美，我躺在床上睡，可爱的世界因为我又添了一点明媚。第十个捉迷藏小猫咪。啊，擦好了没有？擦好了呀。哎呀，在哪里呀？妈妈找不到你呀。你们喜欢第几个小猫咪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哦。